如何在厦门一站式看遍四川广汉三星堆博物馆、成都金沙遗址博物馆等13家文博单位珍贵的国宝级文物。厦门市博物馆共有一江水长江流域青铜文明特展，满足你这个愿望。展览从长江上游神秘独特的巴蜀文化，中游浪漫诡谲的荆楚文化，到下游隽秀灵动的吴越文化，透过文物触碰文明，跨越千年与他们进行对话。本次展览汇集了商周至战国时期长江流域具有代表性的青铜器，全面系统地呈现了长江上中下游诸文化区各具特色而又相互联系的青铜文化面貌及其无限魅力。除了精品文物外，展览各部分通过多媒体投影片详细的图摆说明，让观众能够充分领略到长江流域青铜文明的文化魅力，让厦门朋友们近距离感受到文物风采，了解展品背后的故事，借助青铜文化这一载体，对中华文明多元一体文化格局的形成也能够有更切实具象的体悟。特展持续至2023年4月9日，还没有参观的厦门朋友抓紧时间了。